有的车主会马虎到什么程度呢？你看一下这个车主，他跟我说，黄师傅，我刹车很有异响，很异响了。大家看这个刹车盘出现了明显的磨损吧？什么原因呢？其实我们拆开了，什么故障都没有，那就是一场意外，它就是一块石头卡在这个位置，刚好出现了这个声音。其实车主只要稍微看一下，注意一下，你就可以发现这个问题所在。你随便找个长点螺丝刀把它挑出来，它就好了。但是这个车主呢，长时间他就没管它。你看，结果把我刹车盘磨成这个样子。这个我们量了一下，情况还好，不影响安全。我跟大家说个标准，刹车盘磨薄了多少才需要换呢？一般来讲，一边磨下了1.5个毫米就需要换了，不换它是有安全隐患的。你看这个刹车盘如果磨损的严重，在急刹车的时候，这个刹车盘破裂断裂，它是有很多案例的。如果刹车盘磨损的并不严重，它只是出现了很多划痕，这个是可以不换的。你只要上车床把它车平了，就可以继续再用。顺便讲一下这个刹车片哈，很多车主可能不太注意这个，还是提醒大家，刹车片的工作面的厚度小于了6个毫米就换掉，低于了5个毫米马上换掉。换刹车片每次都要换一对轮子，比如你前轮同时换，跑上几千公里再把后轮一起换掉。很多新换的刹车片呢，它会出现轻微的异响，这个绝大多数它是一种正常现象，除非你跑了1000到2000公里了，它还是有那种刺耳的响声，那可能就是刹车片的材质不均匀，也就是说含铁量过高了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记得关注黄师傅。